Jenny 人生最重要五首歌，第一首是 My Way Frank Sinatra 的这首歌。原因是因为在我的成长的过程，这首歌是我除了儿歌之外听得最多的一首歌。因为我爸爸是很小个，我很小个的时候他就经常唱这首歌的，每一次他上台他就会揀这首歌来唱。所以呢，我很小个就懂这首歌，还有他给我一种感觉就是一听到这首歌就是想起爸爸，想起家和亲情。所以这首歌呢对我来说影响得很好深的。它是在一个很小型的歌唱比赛在台上面唱的，它和我妈妈呢就是当时的参赛者。那我爸爸就唱了一首歌，那我妈妈唱了另外一首很经典的国语歌。那当时我就很小个，在台下面就很仰慕他们，就是觉得啊，这么charm 嘅喺個台上面唱歌咁叻嘅，跟住我爸爸係，我記得喺嗰個歌唱比賽佢攞咗第一嘅，首歌係真係經典，好經典，好經典嘅一首英文歌。好細個嘅時候唔係好明白個歌詞裡面講嘅嘢，點解要 my way 咧？點解要要講啊？回头望啊，自己人生点样啊？我拣咗呢条路啊，最后我成为一个点样嘅人？唔系好能够明白咯，但系成长一路听一路去了解呢首歌，而家大个啦，系觉得你一定要听啦，人生一定要听一次呢首歌。除咗系一首好非常非常经典嘅一首歌之外，我觉得喺人生上面都会有很多嘅启发。